说明咱这个老山东的那个就是精神生活比较匮乏，年轻人的精神生活比较匮乏。听着像，他妈的真是。一个又是跌跌撞撞。哎，你看是不是真爱和自由？梦寐以求的真爱和自由。整个烟嗓，给你整一个小烟嗓。听清楚吧，闹麻了吧？在这里开播。那底下，底下是主场，可能是那菠萝山什么，那个底下是怎么回事？那边有人弄好。这个女的唱的还行。不知道啥词。走了，兄弟们，不跟他们 City Walk 整这个什么 City 不 City， 就松弛这一出了。咱明天还得继续应对第二天的工作呢，睡太晚了，应付不了了。你看往里进排队。其实刚才那个女的唱的还可以，现在又唱的日不落了，比那些唱什么跌跌撞撞奔向你那民谣的强。那不是民谣，那个也是流行，其实那是抖音流行音乐。日不落其实挺难唱的。那一届的比赛氛围呢，当时发起的比赛就是办公室，然后呢体育局以外表现更好。去商场里面去开车，去地下停车场。这一趟 City Walk 成本不低，兄弟们，花了12元的停车费。